我是宇哥，今天呢，我们来讲西方极乐世界第二部。活佛宽进法师呢，于1967年在福建省的德化县九仙山弥勒洞内打坐的时候呢，突然被观世音菩萨所接引而消失了踪影。法师回来的时候就说呢，他当时是被带往了西方极乐世界，参观了九品莲花的各个境界。时间上呢，只是觉得一昼一夜，可他当时返回人间的时候呢，已经是1973年的4月。当时在人间的法师呢，仿佛消失了一样，因为全寺的僧人找遍了全山大大小小上百个洞穴，皆不见法师的踪影。其实法师说他自始至终皆没有离开过这个弥勒洞半步。法师本人说呢，是由于佛佑身体所以才看不见嘛。那在6、7年内未被发现，很有可能呢去到了另外一个次元的空间呢，但是同样是在那个洞内嘛。宽进法师就说呢，在西方极乐世界金沙铺地，一排一排的大树呢，高数10丈，金枝玉叶的，叶有3角叶、5角叶、7角叶，皆会发光。那各种美丽的飞鸟身体也会发光，有的鸟呢有2个头或数个头，2亿或数亿，它们自由自在在天空飞翔，还歌唱着阿弥陀佛的那个圣号。四周呢皆会有7彩的栏杆，所以观音还告诉他说佛经上所说的7重罗网、7重行树呢，就是这个境界了。他说耳边呢还听到了很多说话的声音，但是语言呢却完全听不懂。观音就说阿弥陀佛听得懂的。一路上呢还看见了很多的高塔，皆是7宝结成，隐隐泛光。如此一直走呢，不久他们就来到了一座大金山的面前。那这座金山呢，比起峨眉山不知道高大多少倍。毫无疑问呢，这时候我们已经抵达了西方极乐世界的中心了。这时候呢，观音手一挥呢，就说到了，阿弥陀佛就在你的面前了，你看到了吗？当时我就奇怪地问他说，在哪儿呢？我所看到的只是一座大石壁就挡在我的眼前。而他立刻就回答到说现在呢，你就站在阿弥陀佛的脚趾尖的面前。我说阿弥陀佛的身躯如此高大吗？那我怎么能够看得全呢？就像是一只蚂蚁站在了100几十层的这个摩天大楼的底下，无论怎么抬头也无法看到摩天大楼的全貌一样嘛。那观音就嘱咐我说快跪下，请求阿弥陀佛加倍，引接我到西方极乐世界去。所以我呢，当时连忙跪下，祈求这个阿弥陀佛的加倍。求着求着呢，瞬时间只觉得身体突然之间不断的高大起来了，一直高到他的肚脐间。在这个高度中他说我就可以看到阿弥陀佛真真实实的就站在我的眼前了。他就站在数不清的层层的莲花宝座上，而花瓣上呢是有层层的宝塔圣境的，都放出千万亿的光彩，光中有佛，都端坐在一种金色的光芒之中。同时他说我还看到一座金碧辉煌的大殿再放眼望去呢，我还看见了整个西方极乐世界的全貌。这个时候呢，圆观老法师就变回了观音的真身，全身透明金色，身体还发出了千百种光，根本就认不清楚是男是女。此时他的身形呢比我高大，约莫有阿弥陀佛的肩膀那么高了。他说我就站在那里见到这种殊胜的境界，都看得出神了。一时之间呢，竟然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了。现在呢，想要让我将这个当初眼前的这种殊胜的境界一一说出来的话，他说恐怕要讲上7天7夜了。单说阿弥陀佛那庄严无比的法相呢，就是讲半天也讲不完。他说例如阿弥陀佛的法相，实际上他的眼睛呢就像是人间的大海是一样的，你根本就看不透，因为它太深邃了。那西方极乐世界的国土呢，据佛经上说有10万亿个佛土那么遥远。若以时间来计算呢，人的每1分钟用光年来走，也需要150亿光年的时间方能抵达。那换句话说，就是以人的寿命来看呢，那是绝无可能的事情。若从物质的角度上来说靠人的肉体来行动的话，走向西方极乐世界去，纵使是从整个地球由生到灭呢，用这样长的时间来走也是无法抵达的。因此呢，要靠本身的愿力加上阿弥陀佛的加倍呢，只要一刹那间便能够抵达目的地了。他说我就向这个阿弥陀佛顶礼膜拜求他加倍赐我福慧了脱生死。于是这个阿弥陀佛就说观音引接你到这里来到各处去参观，你就去吧，过后呢你必须返回人间。当时呢他说我就惊叹于极乐世界的殊胜境界，感到人间是很痛苦的，也就不想再回去了。于是我就哀求到说这里太好了，我不想回去了，
求阿弥陀佛啊，大发慈悲收留我吧。没有想到这个阿弥陀佛说啊，不行，不是我不肯收留你，而是要你非走不可。你在2劫以前呢，已往生极乐国土，只因你自己发愿再回到人间啊，救世度人，所以你目前呢还需要回去完成你自己的心愿，把极乐世界里的情形呢传达给人间知道，借以呢教化世人。于是听佛说完呢，我立刻全身震动啊，回忆起了2劫以前呢往生的情景，历历在目，全部都涌现出来啊，看得清清楚楚。阿弥陀佛对观音就说啊，你就带他到各处去参观吧。于是呢，我们就向他礼拜了3拜啊，与观音就走出了说法大门。出来以后呢，我们看到所有的大门、走廊、池畔、栏杆、山地等，全都是七宝结成的，都会发光，就如那个人间的那个电灯条一样。但是奇怪的是啊，这些看似有形的东西啊，皆是透明无阻碍的，你可以穿越而过。大门上有4个大金字儿，旁边也有对联。他说我当时也看不懂那是什么字儿。观音解释到说是大雄宝殿的意思，也可以说是无量寿佛。那座金碧辉煌的大殿呢，宏伟无比，有好几万人在内。同时呢，看到很多的菩萨或坐或立呢，都在大殿内，有的在殿外，身体呢皆是金色透明。那菩萨的高度呢，比佛呢稍微矮了一点。观音就说啊，我这就带你从下品下身啊，到中品中身，一直参观到上品上身去。一路上走着呢，我们的体型啊，却跟随着慢慢的缩小了。当发觉到这种怪异现象的时候呢，我就问观音说，为何会有这种情形呢？人会逐渐的缩小下去呢？他就回答说啊，极乐世界呢，各品众生因境界不同啊，体型高度各有差异。我们现在从上品阿弥陀佛的处所呢，向下品去，而9品莲花呢，上品者比中品者高大，那中品者比下品者高大。我们现在呢，前往下品去，身形呢必然会从高大呢渐渐的缩小的，以至于到了下品呢，跟他们下品众生啊是成比例一模一样的。又如人间呢，人体最高不逾8尺，而天界上的天人呢，则身高3余丈，这就叫做配合境界。说着呢，我们就来到了下品莲花池。他说放眼望去呢，只见那里啊，地平如掌，皆黄金铺陈，隐隐发光，而且是透明的。不多时呢，眼前就出现一个十分宽敞的广场，而广场上呢，有很多13、14岁的女孩子。那西方极乐世界怎么会有女众呢？我满腹疑惑的就问向了观音。观音回答道说啊，不错，这里无分男女相，你看你自己现在如何呢？被观音一提啊，我立刻才发现啊，原来自己呢也变成了一个13、14岁的女孩子，装束呢跟他们完全一样。于是就惊奇的问道啊，为什么会这样呢？他就说呢，这里是有一位菩萨主宰的，变男呢则全为男，变女呢则全为女。其实呢，不论男女啊，在莲花化身中呢是没有血肉之躯的，身体呢皆白色水晶，通体透明啊，像玻璃一样，但有一个人形，因此呢实际上并无男女之别。他说我一看自己的身体的确像观音所说的一样，不见皮肤、肉、指甲、骨、血，只是一体白色透明的水晶。观音就说往生到下品下身里的人呢，皆是带业往生的，来到这里无论男女老幼啊，莲花化身后呢，一律变成13、14岁的孩童样貌，返老还童，皆变得亲切可爱，美貌异常。外表上呢虽有男女之分，实际上呢则无男女之别。于是我就问，为什么往生到这里的众生都会变成一样的岁数呢？他说是因为佛性平等嘛，阿弥陀佛的佛力呢，引接他们来到这里啊，莲花化身，一律平等待遇。无论你在人间是老公公、老太婆，还是中年、壮年啊，莲花化身后呢，都同样生成10多岁的样貌。这里的原理呢，就像是人间出生的婴儿一样，身体大小相差无几。在下品下身的莲花化身后呢，每天6时呢，有一时是讲经会，由一名大菩萨主持。到了讲经时间呢，法钟一响啊，莲花池中的人或者是居住在阁楼内的人啊，都会一律变成女孩子或男孩子啊，有一定的形象。他们的形象与装束呢，全由佛力或者是菩萨所控制。佛力要变成男就是男相，变女就是女相，装束也是如此。要红一律红，要绿呢就一律绿。这些下品下身的众生啊，白天呢则走出莲花出来玩耍、唱歌、跳舞以及其他活动嘛。那到了歇息的时候呢，便会回到各自的莲花中去。也就是说，白天开花，夜晚花合。歇息时呢，在莲花中啊，有自心念佛的，有的也做各种奇异的梦境。
由于是待业往生嘛，难免有过去的这种业旺会反映出来。不一会儿呢，他说我们就来到了莲花池，只见这个池里的水甚是奇特，就像是空气一样，不像是我们普通世界里的水，也是液体状的。观音说你下去洗个澡吧。我说那我衣服弄湿了怎么办呢？他说不会湿的，不像普通世界里的水，下水后呢，衣服不会湿。于是呢，我还真的去洗了个澡，衣服也没有湿，水呢也不会下沉。在这个水池中你要升高呢，它就自然会升高；你要下降呢，它就会下降，完全可以由自己的心意来加以控制。我在池中一圈又一圈的玩耍着，很不快活，于是还好奇的喝了一口水很是清甜，于是大口大口的痛快喝了起来。越喝呢，越觉得精神倍增全身轻飘飘的，好像要飞起来一样。当我到了莲花池心的时候，还看到了很多美丽的莲花，开得十分灿烂。有的人端坐在莲花上念佛，但是也看到了一些莲花呢正在枯萎。而观音告诉我说莲花池中的水呢，就是阿弥陀佛经所说的八功德水了。在下品下生中往生者呢，就是我们普通世界里求生净土一心念佛待业往生的众生了。什么叫做待业往生呢？就是说往日我们在普通世界里这些众生曾经做过各种恶业，杀生、偷盗、欺诈、诽谤、陷害、两舌、淫邪等这些人的德行原来呢是不可能前往西方极乐世界的。可是在他们临终的时候呢，缘遇善知教他们念了佛经，念了阿弥陀佛的名号，能够一心不乱者呢，皆速植善根了。借助阿弥陀佛的愿力加倍呢，引导他们往生到了极乐世界。所以在下品下生的莲花中呢化身。然而九品莲花欲从最下一品修到最上一品呢，则需要12劫的时间，而每一个劫数呢等于1679万8千年，而12个劫数修完呢方能成佛。但是如果我们在普通的世界能够下定决心勤苦修炼，可能3-5年的时间便能够身居中品或上品，或者是在这一辈子中便可以成道了。因此呢，我们必须珍惜身边难得勤苦的修行能有所成就的话呢，渴望直上上品开花见佛。观音就说比如印光法师、弘一法师呢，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了。不过话说回来呢，在我们普通世界中的众生呢，却有多种苦不可避免，那就是生老病死求不得苦、怨憎的苦、爱别离的苦、五阴盛苦。在极乐世界里呢，纵使是最下品下生呢，也绝不会有上述等苦，因为是极乐世界嘛，只有乐而没有苦。虽然下品下生的众生需要12劫的漫长时间的修行，但却能够保证循级而上，直至开花见佛。所以途中绝无退转堕落、3恶道、4恶趣之语。而整个修行的过程呢，自始至终都是在极乐的状态中度过的。所以观音就说呢，众生累世以来呢，造作各种不同的业，故待业往生后业旺反应呢也不同的。所以在下品下生者呢，业障比较多，所以下品莲花中呢，既分为上中下3等，多数呢是人间的恩爱难忘比如说父母兄弟、姐妹朋友等，以及对物质财富的欲望，都会一一的反映出来，犹如人间做梦一样。那现在呢，我就带你去看一看旺业反应的实际情形吧。那转了几个弯呢，我们就看到了一朵色泽暗淡的莲花。走近的时候就看见有一个高楼大厦呢，房子比皇宫富丽堂皇。于是就看到了跟人间这个宰相府一样的一个府邸，屋内的男女老幼数十人，好像在置办什么喜事一样。我就问，为什么极乐世界里还有像人间的家庭一样的生活方式呢？菩萨就说这个人虽然临终的时候十分清净，是待业往生，但是呢，累劫习气妄想很多，红尘未了。这里的数十人呢，都是他生前的父母、妻子、爱人、兄弟姐妹、亲戚。因为他恩爱难离嘛，故每一次他回到莲花中休息的时候便会思念这些人和物，妄想和他们在一起，他们便会展现出来了。因为极乐世界呢，有乐无苦嘛，所以你想父母，父母就会来；想妻儿呢，妻儿就会展现；想山珍海味呢，山珍海味就会出现。展现出来的情形呢，就像是你们普通世界的众生在做梦时是一样的。在梦中呢，如同处在真实的情况；醒来的时候呢，则一切空无所有。这就是业妄反应了，只是一种假象而已。他在人间的亲人呢，是不知道的。于是观音说的话呢，就是发人深省嘛。其实人间的生活呢，何尝不是一场大梦呢？当灵魂离开了身躯，你人间所有的一切都无法带去，
不再属于你，就像是做了一场幻化的梦境一样嘛，到头来皆是一场空。而观音又解释道呢，其实待业者到这里往生的人呢，妄想比现在人间的欲望更多，因为普通世界是物质的嘛，阻隔很多，因此对于很多东西往往会有求不得之苦。但是极乐世界就不同了呀，它不是物质的，只要你想要什么呀，什么就会出现在眼前，给你享用不尽。那极乐世界的性质属虚空，却布满法界。那天界呢是属神智，唯有五通神力，有时候呢还有求不到的现象。人间属于物质，重重阻隔，所以难以实现。他说，那我就问观音啊，妄境也就是梦，与如来清净的实境是有所分别的吗？他开示道说啊，实境呢是常住不灭的，会永远的放射出各种光芒，而妄境呢则属于无常，不会放射出任何光芒。故一旦自己的妄业苏醒的时候呢，便一切空无所有了，如人间的梦境一样。梦中呢，山川人物啊、尘世醒来的时候皆不存在。而普通世界里的众生呢，不惜穷其一生的精力争名夺利，拼个你死我活，但是到头来呢，死后呢，一件都不能够带走。神魂啊，会坠入六道轮回之中，缘生缘死，依业报吃尽苦头。故欲脱离苦海呢，必须早日觉悟，回头是岸。那么好了，西方极乐世界的第二部呢，宇哥也就讲完了。别忘了关注宇哥的频道，看后续更多精彩内容哦。